好，我是宝宝呆呆。等一下，好，今天呢，我要来继续玩我们的贪食蛇。好，继续无尽模式，不懒得玩现实啊。为什么？不要这样嘛！Holy shit！ 来，我们现实模式看一下运气有没有好一点。哇，两个大的！哎呦，好怕你！他现实才哦，马上死！这些都是我的，谁都不能抢。被我趁虚了。哎呀，好快哦，第3名呢！我好强，我好强，我好强。哎，你好，路过小虫，不好意思。路过的，哎呀，路过的，排名啊，我路过的，不好意思，我路，哎呦，好危险呢！哎呦，为什么是我死？啊，不玩了，我要认真。认真到哪去了？为什么？赶快上到排名吧！先不要妄想那些种种。继续接。嘿嘿，伸手还没有用。为什么你要这样？我没有这招，我的爸比到。Oh my god！ 我碰到他尾巴了。哎呦，我今天怎么那么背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多谢招待。哎，好。哎，你好 ，bro。秘籍。我来认识地图走走看。差点，怎么这样？我再不要靠近边界。嘿，你好。赞了，这都我的。谁都不能抢，敢抢谁就死定了。怎样？让啊，想冲进来拿哦，门儿都没有。
小虫儿，什么啊？嘿，红虫儿，哎，哦，赶快，387，哦，喂，好了，今天实况就可以到这边了啦。这里有，无所谓的。好的，今天的实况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的呢，请点左下角订阅，右下角喜欢或者下方留言。好的，我是宝来呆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